止咳小妙招。日本民间蜂蜜白萝卜配方大公开，最近身边好多人都被咳嗽困扰，今天就来分享一个据说超厉害的止咳配方——日本民间的蜂蜜白萝卜方。白萝卜本身就有一定的润肺功效，加上蜂蜜的滋润，效果据说很不错哦。具体做法也很简单，把材料一层一层叠放，静置一段时间，取汁水饮用就好了。我身边有朋友试了，说对缓解咳嗽真的有帮助呢。不过要是咳嗽严重，还是得及时看医生哦。宝子们有没有试过类似的止咳偏方呀？快来评论区交流交流。